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 Creative Pebble X Plus 这款音响，在外观设计和功能表现上都达到了令人惊艳的水准。如果你正在寻找一款适合工作、娱乐，甚至游戏的桌面音响，那么这款产品绝对是你的最佳选择。首先 ，Creative Pebble X Plus 拥有其标志性的圆润设计，搭配45度的扬声器摆放角度，这样的设计不仅时尚美观，更是实现了卓越的声音传递效果。这种摆放方式让声音更直接地传送至使用者的耳朵，增强了音场的表现，使得声音听起来更加立体和饱满。在音质方面，这款音响配备了 2.1 声道系统，包含了 2.75 英寸的全频驱动单元，以及 3.5 英寸的低音单元与双被动辐射器。这样的配置让音效更加丰富，不仅中高音清晰，低音也深沉有力，让你在听音乐、看电影甚至玩游戏时都能感受到震撼的低音效果。特别是在看电影或游玩动作游戏时，低音炮的表现更是为整体音效增添了沉浸感，让使用者仿佛置身于电影或游戏的场景中。此外， Creative Pebble X Plus 具备了丰富的连接方式，这点大大提升了它的实用性。除了蓝牙 5.3 的无线连接之外，它还支持 USB-C 音频传输和 3.5 毫米 AUX 输入，这意味着你可以轻松将它连接到各种设备，不论是电脑、手机、平板，甚至是游戏机。这样的多样化连接选项让你在不同场合使用时都能有极大的灵活性。此外， USB-C 的供电方式也使得它非常方便，无需额外的电源适配器。说到外观， Creative Pebble X Plus 还加入了 RGB 灯光效果，支援1680万种颜色变化，这让它不仅仅是一款音响，还能成为桌面的装饰品，为你的工作空间或游戏环境增添科技感和氛围感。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调整灯光颜色，让音响与你的桌面风格完美融合。总的来说， Creative Pebble X Plus 绝对是目前市面上同价位段中音质和设计表现都极为出色的产品之一。它无论是在音质、功能还是外观设计上，都能满足使用者的需求。对于喜爱音乐、电影，甚至是游戏的你来说，这款音响将会是桌面设备中的明星。如果你喜欢今天的介绍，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更多精彩的产品介绍。我们下次见。